深扒底坛蹭蹭皮，一针见血看到底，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胖周来球。今天啊，胖周跟各球迷呢，咱们一起来聊一下国足，聊一下足协在今天刚刚重磅宣布的一个最新的消息啊。那么根据我们国内多名知名的媒体人在今天的社交平台上正式的宣布了一件事儿，在今天上午，中国足协也是召开了关于国足的一个媒体的通气会，在通气会上呢，已经正式的向外界宣布，那么国足的主教练李铁他的合同将会续签至2026年，那么这也就意味着李铁他的合同在12强赛之前已经正式完成了续约了，这对于国足对于李铁来说也都算是一个好消息，起码呢能够让接下来不管是国足的将士还是说我们的教练团队都能够把自己的全部的注意力投入到接下来的一个12强赛的备战之中，这对于国足来说也算是能够正式的步入了正轨，让大家整体的凝聚力提升了不少。那么同样说到李铁这一次的续约，其实大家都知道，那么李铁他跟足协所签下的第一份合同的时候呢，当时是签到了40强赛结束，那么以李铁是否能够率领国足在40强赛突围以成绩来衡量，如果说能够40强赛顺利出现的话，那么李铁将会自动获得续约的合同，但是如果说带队出现失败，那么将会自动结束合同，也就意味着其实当李铁四战全胜率领着国足拿到了12强赛门票的那一刻起，李铁已经获得了自动续约的一个资格，那么但是究竟续约的这份新的合同会续约到哪一年，当时还没有界定，如今来看伴随着足协这一次正式官宣续签到2026年，也就意味着足协已经做出了主动的改变，那么这样的主动的改变其实我个人认为算是足协一个非常好的一种态度上的一种转变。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我们过去这些年里我们可能看到中国足球太多的瞎折腾，为什么说瞎折腾呢？因为我们可能感觉到足协我们中国足球是吧，整体的成绩稍有一些波动起伏，主教练带队成绩稍有一些下滑，可能接着就要换主教练，可能这些年我们国足请来的各种的教练换的各种的教练真的是不计其数了，让我们中国足球确实感觉是吧，总在处于一个循环之中，这个教练带两年，那个教练带一年，是吧，总在换教练之中，那么这样一来我们中国足球总是感觉是吧，始终处于一个瓶颈期，始终无法迎来那个破茧成蝶的那一刻，因此呢，这样一来就让中国足球显得非常的被动。如今我们看到中国足协能够选择用一份长约去续约李铁，也就是算是给了李铁一个非常长远的打造计划，对吧？眼下2022是你的第一次冲击世界杯的道路，2026还是你的任务，对不对？所以说李铁迎来了一个漫长的一个周期，在这样一个漫长的周期里，可以交给李铁慢工出细活，对吧？让他慢慢的去雕琢和打造自己那支心仪的国家队，也希望能够在这个土帅的带领之下能够帮助我们中国足球去冲出亚洲而走向世界。那么除了足协的这样一个积极的改变之外，我们还能够看到足协这一次通过这样一个续约的合同也算是给李铁吃下了一颗定心丸，也算是做出了一个非常明智的选择，能够在这样一个关键的12强赛开打之前，让李铁和他的教练团队更加玩玩运命的能够去积极的努力的去备战，是吧，来完成更多的一些细致的工作的提升。同样呢，对于国足的队员们来说，未来也会更加的对于李铁的这个教练团队更加的信任，同时呢，大家对于这个团队的归属感是吧，凝聚力也会更加的提升，这样一来就间接的提升了国足在12强赛的整体的战斗力了，所以说这份李铁的续约合同也确实有着非常重大而深远的意义。那么更为重要的是什么呢？大家都知道，其实李铁作为一名土帅，他如果说能够在2022和2026这两届世界杯都能够率领球队冲出去，能够真正的率领国足站到世界杯的舞台上的话，他不仅将会成为中国足球历史上第一位率领国足站在世界杯的舞台上的土帅，更有望能够去超越米卢，成为连续两届能够率领国足站上世界杯舞台的一位教练员，对不对？当然呢，能否实现这样的一个目标还得看李铁和国足将士们的未来的一个努力，对吧？毕竟国足以现有的实力来看，我们确实有可能去打进世界杯，但是这种可能性还不是特别大，我们需要在12强赛创造一些奇迹。那么最后也是祝福李铁和他的国足能够在接下来的12强赛上能够一切好运。好了，那么本期的胖周聊球咱先聊到这儿，喜欢胖周的别忘点关注，胖周二天天陪您聊点球。